在我思想的花园里，你绽放，轻柔的呢喃，甜蜜的香气，每看一眼，我的心就飞翔，被你的光的魔力所吸引。你的笑声随风舞动，一首能让我的灵魂放松的旋律，在我梦想的画布上，你就是艺术，一部震撼我心的杰作。你的眼睛，夜空中的两颗星星，引导我穿过阴影，纯净而明亮。当你靠近时，我结结巴巴地说不出话来，然而有你在，我便无所畏惧，犹如温柔的海浪拍打岸边，你留下了永远的印记，我心中的书里，你就是散文，一个只有更深刻的情感才知道的故事。我珍惜那些偷来的短暂的时刻，短暂的目光，共同的信念，随着每一次心跳，我的感情都在增长，情感之河不断流淌。这是一首诗，一个坦白的秘密，瞥见压抑的感情。在希望的花园里，我种下这颗种子，希望您能注意到，我们的心也能注意到。